眼睛睁开之后可以搭配什么音效？欢迎来到今天的每日一镜，这是第495期。那在这个短片的最开头呢，这个小孩睁开眼睛，然后闭上眼睛，黑场，紧接着正片开始。那它搭配的是什么音效呢？我们先听一下原片。上升、停止加开关啊，就是这个音效，同样更新在了我们的音效库里面。那前些日子呢，我剪辑了一个短片，开头啊，小姑娘在教室里面啊，为了表达她的内心世界呢，我刚开始也是借鉴了这种剪辑手法和音效设计。我们一起来看一下。隔壁的跳跳都会背10首古诗了，你怎么都不会？人家洛洛都去参加了英语比赛，获得1等奖，你看看你。好累呀，真的要学这么多吗？那这种剪辑手法和音效设计呢，一般就是用来表达一个人的意识切换，或者是内心世界啊，或者是有一些奇幻的转折啊，都是可以的。OK， 今天的一个音效小技巧，希望能够帮到你。我们下期每日一镜再见。